勾勒出情话，笔锋浓转淡，平生描绘的牡丹，一如你梳妆，冉冉檀香透过窗，心事我了然，宣纸上走笔至此各一半，釉色渲染仕女图，韵味别私藏，而你嫣然的一笑如含苞待放，你的美一缕飘散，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。天晴在等天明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袅袅升起，隔江千万里，在平地树根里放前朝的飘逸。